如果你在 YMC 时在一棵树后看到了这个东西，请立刻远离，跑得越远越好。视频的开始，世界内正值黑夜，玩家的住所就搭建在一座小岛上，而住所的对面就是一片繁茂的屋顶树林。玩家不打算这么早入睡度过黑夜，他打算去对面的屋顶森林探索一番，可刚过来，下一秒视野中好像闪过去了一个身影。哦喂，让我们放慢画面再看一遍。看见这个身影的第一眼，考拉我就认出了他，他就是那个东西。经常看考拉视频的粉丝们应该都知道那个东西，这是一个拥有着多条手臂，外表酷似史蒂夫的尸体。但玩家在此之前并没有亲身遭遇过那个东西，再加上天色太黑，玩家也判断不清楚那是什么，他觉得可能就是游戏的故障导致的。随后他回到了住所入睡，玩家想着睡一觉应该就一切恢复正常了。啊，美好的一天到来了。玩家对前方的那片屋顶森林充满着好奇，所以一大早他便再次朝着屋顶森林走去。这次刚过来，一些羊儿的掉落物就映入了眼帘。哦，请注意，刚刚那只羊还一切正常，但是这前后不到五秒钟的功夫，羊儿就嗝屁了，什么情况？玩家一脸懵，这是狼干的吗？但屏幕前的你和我都清楚，这根本不是什么狼干的，这就是那个东西干的。玩家本能地返回了住所，他思索了片刻后，他还是决定前往那片屋顶森林探索一番，看看能不能发现什么异常的现象。这次过来后，他发现眼前的这棵白桦树少了一块白桦木原木，什么情况？自己没有撸这棵树啊，狼总不会撸树吧？想到这儿，他越来越感觉世界内有些不太对劲，同时这也更加坚定了让他去探索这片屋顶森林的决心。这片屋顶森林也叫做黑森林，因为这里生长的树木枝叶都很繁茂，繁茂的树叶连接在一起组成了一个很宽广的树顶，同时这隔绝了大部分的阳光，让这里有一种阴暗诡异的感觉。玩家在树顶奔跑探索了一番，并没有在这片屋顶森林中发现什么不对劲的地方。随后他又下入到了矿洞，他挖了一会儿矿后，收集的物资差不多了，于是他打算上到地面，可在他转头的瞬间，前方突然闪过去了一个身影。让我们放大画面再看一遍，这正是前面出现过的那个东西，可玩家并不认识那玩意儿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他迅速地冲了过去查看，但那个东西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玩家从此刻开始已经有些害怕了，他检查了周围漆黑的矿洞，并没有发现那个神秘生物的身影，他跑哪儿去了？随后玩家上到了地面，他发现自己搭建的桥也被破坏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世界内的天色渐渐又进入了黑夜，玩家准备尽快入睡，但下一秒系统提示，当前无法入睡，有怪物在附近游荡。 What？ 有怪物在附近。玩家迅速地检查了住所周围的每一处角落，但是并没有发现任何 MC 怪物的身影，那么只有一种可能，有 MC 怪物在住所的下方。随后玩家拿出了石剑，小心翼翼地下入到了矿洞中查看，可下来检查了一番后，也没有发现任何 MC 怪物的身影。难道阻止自己睡觉的就是前面出现的那个神秘生物？玩家看了看下方深暗的夹缝，此刻他有一种特殊的感觉涌上心头，他总感觉下面有什么东西。玩家犹豫了一会儿，决定下去看看。很快他便来到了下方，走了没几步后便走到了尽头，于是他调转方向朝着另一头探索。沿途中的金矿玩家都顾不得挖掘，因为他想尽快找到那个神秘的生物。越往里面走，环境越漆黑，玩家只能依靠着火把微弱的光亮小心翼翼地朝着里面探索。走着走着，玩家突然听到了一声脚步声。让我们仔细听一下，这脚步声很慢，但是并没有在这里发现任何生物的身影。又探索了一会儿后，玩家觉得还是尽快回到地面比较好，于是他迅速地沿着原路返回。很快新的异常出现了，自己记得自己是从对面搭建平台过来的，那平台呢？什么情况？平台怎么没了？看来是有什么东西破坏掉了自己搭建的平台。玩家想到这儿更加恐慌了，于是他迅速地重新搭建了平台，然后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离开了这里，上到了地面。上来后，玩家下意识地看了看对面的屋顶森林，那个熟悉的身影再次被他发现了。
就在一棵深色橡树后，玩家迅速的再次跑了过去查看，过来后什么东西也没有。此刻屏幕前的你和我都知道那个神秘的身影是什么，只有玩家还蒙在鼓里。俗话说得好，无知者无畏，因为玩家不知道那个东西的可怕程度，所以他不断的尝试在世界里寻找那个东西的身影。很快新的夜晚再次降临，玩家迅速的返回了住所入睡，可系统依然提示当前有怪物在附近游荡，无法入睡。玩家逐渐抓狂，那玩意儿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今晚无论如何自己也得找到它并解决掉它。好家伙，玩家这个念头真是太疯狂了。殊不知接下来那个东西会让玩家留下许久的心理阴影。由于无法入睡，玩家再一次冒着黑夜进入了对面的这片树林中。这次过来后没几秒钟的功夫，玩家就感觉自己的画面好像发生了变化。仔细的观察了一下，原来是自己的游戏视距发生了变化。 What the hell？ 为什么视距变短了？玩家迅速的打开设置查看，但是设置里面显示自己的游戏视距并没有变化，还是19，可自己已经看不清楚5米开外的东西了。玩家越来越恐慌了，为什么每当自己来到这片屋顶森林，总能发现诡异的现象？此刻的他恐惧已经快到达了极点。随后他又发现自己住所外种植的小麦一直没有生长成熟，按理说早该成熟了。越来越多的诡异现象让玩家更加对这片屋顶森林充满了探索欲望，于是他又一次的前往了屋顶森林。这次刚走过来又有东西出现了，就在树后。屏幕前的大家看到了吗？刚刚就在这棵树后。可玩家过去查看后什么也没有。随后玩家又修补了一下自己搭建的桥，便返回了住所。渐渐的天又亮了，玩家站在住所内透过玻璃查看着外面的情况。当他看向月亮时，突然自己就坠了下去。什么情况？原来是下面的一块原木被破坏掉了。What？ 是谁破坏了一块原木？玩家此刻紧张的眼泪都快从嘴角流出来了，他实在是受不了了。这次他必须要进入屋顶森林内好好探索一番。由于游戏视距变短了，现在玩家看东西极其的费劲。大约探索了2分钟后，突然一声极其令人毛骨悚然的声音响起。玩家愣在原地的片刻，突然他感觉这种声音似曾相识，他好像之前在一个 MC 都市传说视频中听到过这种声音，这种声音正是传说中那个东西发出来的。玩家此刻不敢相信自己会遭遇那个东西。得知真相后，他决定立刻停止游戏并删除了自己的世界。如果屏幕前的你遇到了那个东西，你会怎么应对呢？好了，小伙伴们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。那啥，都看到这儿了，还没有点赞、评论、转发加收藏的，哎，你们懂我意思吧？麻烦这次一定好吗？